双刀几十两把刀，既入点身要对绕，笔袭也要紧袭刀。万花周氏分几敲，哭脸三念直劈帽，此乃少林双刀矣。 练功夫啊，最重要的就是基本功，而且是要每天都要做。我现在是武松团的教练，平时带他们就是训练一些基础体力训练，练习那些肺活量，提升肺活量。我叫石延亮，现在来到少林寺已经10年了。 当时也是因为少林寺这部电影，看他们拿剑呀、拿刀啊，就好像打架一样。但是来到这儿以后，并不是那样，在这儿练了3年的基本功，接受能力强了之后，再学习这个兵器。我现在练的是这个表演双刀，在练习表演双刀之前，必须要把传统双刀练好作为基础，有一个简单的跳跃动作。 还有劈砍，练习好传统双刀之后，才可以练习表演双刀。表演刀呢非常爆，发出清脆的响声，会有一种展示感。双刀砍奏嘛，步伐跟这个刀的结合。表演双刀呢，这就是要自己的构思去夹你的基本功。 需要你有腾空的技巧甩法动作，最主要是身体的协调性、手腕的灵活度、环步啊、环尾啊、转身呀、刺刀啊，这些都是传统双刀演变过来的，运用起来应该是灵活多变。 练习双刀呢，最主要是练习这个腕力，是说了一些基本功，可以让我增加腰部力量，还有这个手腕上力量、小臂的力量。双兵器的话，就是为了突破一下自己，左右手都要开动。我有时候这个手腕上的协调性会不好，右脑和左脑同时去运用。 对我是一个很大的困扰，然后我就会去想一些办法去改善它。打羽毛球呢，平常我都是一个手打，现在呢换成2个手。还有就是说吃饭的时候，一开始呢我也是想着左手拿筷子吃饭，但是用不来，一勺一筷，一直这样吃饭。 我还会练习最基础的一些棍法，踢撂花、颠棍踢撂，这都是加强手腕上的灵活度。师傅的指点嘛，并不是说10天半个月你就可以打好。好比一个动作，到哪个点，你要把它记在你这个肌肉记忆上面。拳打千遍，身发自信，兵器也是一样的。 练了时间久了之后，感觉跟这个兵器哎，挺适合我了，就一直坚持到现在了。是下那边的举手。啊，这边就是3个人。平常也会做一些舞台式交流活动，有一些展演。最主要就是跟他们编排节目，带领他们排练，就好像舞蹈编排位置和我们这一样，会有就是说上场区别之分。 他做这个动作，或者我们可以商讨做一个小的集体呀，怎么样去讨论一下？好，可以。现在我在寺院里面还养了一只小狗，当时见到的时候受伤了，给它治好以后，我就一直养到了现在，也算是一种陪伴吧，生活中的一部分。 我感觉遇到了人与事，都是一种历练。这个之前我感觉它就是一种境，
可以让我体会到动静之间的转变吧。这样相应，可能大家认为的功夫只是武术，其实每个人都有他自己的功夫，只是每个人的功夫展示出来的不一样，大家见到的也不一样。不管你是做任何职业与事情，只要你把它做好，坚持下去，这就是功夫，这就是你的功夫。